四边看起来直，不代表这个框是正的，所以呢，我们一定要会拉对角线。水线拉好之后呢，还不能马上挖洞，因为四边看起来是直，不代表整个框就是方正的，它很有可能呢只是变成一个歪掉的平行四边形。所以我们要会拉对角线，先量一边，再量另外一边。如果两条对角线一样长，这个框才比较接近方正。如果不一样呢，就要回来调木桩、调水线。房子会不会歪，通常呢一开始就决定咯。